啊，上人这么快？赶快！趁他们拉人的时候，赶快把符文做完，然后再把药剂买好，省得让他们觉得我是一个混子。这人的 buff 都吃着，这么狠啊！马戏团没走吧？我现在还能拿马戏团吧？走了就好，大家都没马戏团，那我就更要打出我的风采来。在没有世界 buff 的情况下，我们争取打前几啊。Nope 啊！根本都看不到，我 DPS 呢？第10，我要上第9，可不可以啊？依旧是第10。看，还有个猎人打的比我低呢。神奇大叔 DPS 第1，伤害这么高啊！打我俩，我去，正好打我俩。他966秒伤，我480多。鸟德现在真的不够看的，就以他目前这样的输出循环来看的话，他没有什么上限，也就是这样了。随着等级的提升，60级我感觉鸟德只会更拉。我怎么看不到毒啊？咋回事？这干嘛呢？这是 bug 吗？咋这么疼的伤害？无限丢毒啊！对啊，怎么无限丢毒？什么鬼啊？开始打，开始疯狂输出。好，我打到第5了，不简单，不行啊，根本就打不过这些猎人，盗贼的。哎，怎么没仇恨？哎呦，什么东西啊？所到之处，寸草不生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哇！气不拉怪呀！不专业，没人上破甲，这么不专业呢？这么多德，为什么一个上那个破甲都没有？就我上，这么不专业。哎呦，我吃了一层毒。哎，这个东西，no， 我忘了给自己抬血。900斤买3个，那我总共1000斤，我买点散件吧，我捡点肉吧。这个团的人都好有实力啊！哦，还有1100，还有高手。哇，野团这么香吗？我感觉我可以还得起债了。哎呦，有限无敌都给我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我解诅咒了，我必然是没有伤害呀。你看我在第12名，还可以，根本打不上去，根本就是一个小丑。哇，战士到了斩杀阶段就是强啊！不要看输出，你要看我给小队其他人的增益，3%的法术暴击光环，好不好？ A summoner has disconnected. 啊？怎么退了一个小德？小德气跑了。他说我开的怪，我就说傻逼。服了 DPS 排名又能上升了。直接入啊！那看他们疯狂的 DPS 能不能到1000啊？陨石啊！哇！我吃了2颗大陨石。谁是菜的？哎呀，我在干嘛？我吃毒了！法师跟德变态乐福，我服了！他妈我又乐福了！团长就没叫对我的名字过。神奇大叔变态乐福，又是变态乐福，好，又是变态乐福。我400拿个饰品不过分吧？我300能拿下我就捡漏。啊，400已经超出我预期了，不配！我鸟德不配买这个饰品，好吧？啊？哟，看来有义父了，我操！什么意思啊？你别给我买，兄弟啊！别，他不算，他这个不算。你把气说话，有可能他人家自己了喂。要独吃法伤。哦，他独吃法伤的哦，我自作多情了。不是你不对劲啊，大叔，你不太对劲。哎，你别呀，兄弟啊！你搞节目效果呢？你不是说你能吃毒药伤害吗？无功不受禄啊！哦，你这我的小德不配呀！我这破 DPS， 我拿这个视频，算了，人家的一片好意收下吧。